我在冷院游进灯窟那日，侯府正办着诰命封赏的喜事。崔南之，你还在这儿装死给谁看呢？听到外面的宣旨声没有？今天可是我们江夫人请封诰命夫人的大日子，整个侯府都烈火烹油的，你可别在这时候死，平白充了喜气。江如烟，诰命，可我才是谢时雨明媒正娶的嫡妻。当年若不是为了救他妹妹落入冰湖，我又怎会坏了身子不能生？崔南之，你不能生养，如因却为我生儿育女，操持侯府，这诰命，他受之无愧。我不能生养，谢时雨，你摸着良心问问，当年大婚之日，若非你设计让我喝下那碗绝子药，我的好妹妹，你现在知道也太晚了。不过有件事，我想让你在死前做个明白鬼。你以为我当年怀的孩子，真的是谢时安的吗？你说什么？实话告诉你，我肚子的里的孩子，自始至终都是时雨的。若非当年骗你说是为了保全兄长血脉，你清河崔氏的傲骨，又怎会甘心让如茵进门做平妻？崔南之，这都是你蠢。谢时雨，江如茵，你们这两个畜生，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我的手，这是我回到了大婚这一天。新娘子下轿喽！谢时雨，你要娶如琳进门，你说她是劫妇，你要给她平妻之位。谢时雨，今日这喜堂上你有多大的戏，我都陪你唱到底。南之，如茵腹中有了我那战友的骨肉，这是他们在成亲前怀上的孩子。如今时安战死，这事就说不清了。我思虑再三，只有我娶她为妻，方能掩过此事，否则我战友的骨肉就保不住了。我知道委屈了你，但是你放心，我只给她一个名分，不会碰她一下。我只为了保全战友的骨肉，只是她有战友的骨肉，不可委屈了她。南之，我想给她一个平妻之位。你是世家贵女，规训不可擅妒，而且不过一个名分罢了。你莫要在今日闹出事来，丢的可是两家的颜面。骗我，谢时雨，我若还能再上你的当，那我崔南之便算是白活了一世。各位宾客，今日靖远侯府双喜临门，大家皆知我那战友战死，如因孤苦无机，我那战友着实可怜，因此我将迎娶江如茵为平妻。南之以前落进冰湖，身子受损，大夫说她难有子嗣，但是我与她有婚约，我不会因她不能生养而嫌弃她，我一样娶她进门，只是为了子嗣考虑，我迎娶平妻，这样南之便无生养的压力，如茵也有人照顾，侯府也香火有继。靖远侯真是有情有义，明知崔氏不能生养，还以正妻娶进门。按照旁人的意思，不能生养，估计都要降妻为妾了。靖远侯大义。崔家妹妹，我比你年长几岁，今后进了府，你便叫我姐姐吧。咱们姐妹不分大小，只以姐妹相称，同心同德，一同服侍侯爷。不分大小，姐妹相称。江如茵，让我叫你姐姐，你这不是摆明了要自降为大，压我为小吗？你怎么敢的？南之，你怎么把盖头掀了？这不合礼数。礼数？侯爷，你同我说礼数？你现在知道讲礼数，早干什么去了？当年我落入冰湖，是因为你年幼的妹妹落了湖，我若不跳下去相救，
他早就没了命。当时侯府对我感恩戴德，如今这倒成了你用来迎娶平妻、诬陷我不能生养的借口了。侯爷，你我的婚书上可写着我是正室，并非平妻，怎么花轿临门你却说要娶平妻？你将我清河崔氏的颜面置于何地？南枝，如茵是个命苦的孩子，年纪轻轻就没了丈夫，但是既然她已经经嫁了我谢家门，便不能不管，只不过是给她一个容身之所。你放心，她就是嫁给石宇，老婆子我也绝不会让她抢了你的宠爱。诸位宾客莫怪，小夫妻新婚，想必正是粘得紧。这年轻人嘛，吃醋总是有的，都是些上不得台面的后宅小事，让大家见笑了。这新娘子脾气也太大了，还没拜堂就掀盖头踩地上，成何体统？到底是清河崔氏娇养出来的嫡女，眼里容不得沙子。可这大喜的日子闹起来，不是让夫家难堪吗？谢家也是为了那战友的遗孀重情重义，崔氏这般善妒，确实有些失礼了。老夫人，当初你们侯府求娶我时，指天誓日说一生一世一双人，绝不纳妾。如今我清河崔氏嫡女刚下花轿，你们便在这合起伙来，当着满堂宾客的面说我吃醋，说我无理取闹。上一世你就是用这副贤惠大度的面孔逼着我退让，逼着我大度，甚至逼着我把江如茵的孩子记在名下。可最后你们却设计让我喝下绝子药，眼睁睁看我死在冷院里。这一世你休想再用一句话压死我。崔南枝，你疯了是不是？你到底在闹什么？我不是已经私下同你把话说明白了，我迎娶如茵只是为了保全战友的骨肉，给他一个名分罢了。你非要在今日闹得两家颜面扫地，才甘心吗？名分？谢侯爷，自古以为婚嫁三书六礼，婚书为重。你我两家交换了更帖，婚书上白纸黑字写着我是正妻。如今花轿临门，你却当众说要娶平妻，这在律法上便是骗婚。你谢时雨是欺我崔家无人吗？老夫人，这不是我崔南枝无理取闹、心胸善妒，而是江如茵是皇上2个月前亲封的节妇，怎么能嫁给他做平妻？你可知大齐律法，节妇再嫁是要皇上亲自下恩准诏书的。侯爷为求得圣上恩旨便娶，这等同于蔑视天子，有违礼法。若是皇上御笔怪罪下来，轻则夺了谢家的爵位，重则侯爷可是要被流放3000里。对啊，江氏可是朝廷刚封的节妇，这不是要守节一辈子的吗？就是啊，当初他那战友战死，皇上封他为节妇，怎么如今反而要再嫁了？够了，崔南枝，你口口声声什么律法，什么夺爵，你善妒就是善妒，不必用这些来当做借口，想不让如茵进门。妹妹，你莫要怪侯爷，我绝没有与你争宠之意。只要能留在侯府伺候，我怎么都使得。如茵，你怎么了？哪里不舒服？如茵，我并非有意为难你，我只是担心侯爷闯下祸事，只要他能去求得皇上恩旨，我绝不会不同意你进门。你让开！天啊，怎么吐成这样？快叫大夫啊！老夫行医40余载，可为这位夫人把把脉。把脉？不用了吧？大喜之日叫大夫把脉，传出来多不吉利呀！崔小姐，你还没拜堂成亲呢，做不了谢家人的主。姨母，不必诊脉，我没事，我只是有些累了，歇歇就好了。你这孩子一定是悲伤过度伤了身子，快让大夫看看，可千万别逞强。慢着，真的不用。待老夫看几副安胎药，保证夫人到时候平平安安生下大胖小子。江如茵不是才成亲2个月，怎么有了3个月的身孕？这到底是谁的骨肉？哎呦，都3个多月了，这下可有好戏看了。这岂不是在成亲前就珠胎暗怀了？岂有此理！谢世安尸骨未寒，
若知道当时娶的是你这样的女子，能气得从棺材里跳起来。如今你还是谢家父，该由我谢家开宗祠处理。今日我们便要当着大家的面，好好教训你这不知廉耻的人。如英，你这肚子里的骨肉是谁的？听说你与石宇的战友青梅竹马，这难不成是他的？错了，那战友从小跟着老侯爷在边关长大，与江如意青梅竹马的是谢侯爷呀。说，你到底与谁私通？老夫人，我肚子里的孩子真的是石安的呀！我们在成亲前便有了肌肤之亲，这孩子是他的骨肉，是他留在世上唯一的血脉啊！居然是那孩子的遗腹子，你受了这等天大的委屈，怎么不早说呀？我不敢毁了将军的名声，想着若是嫁给侯爷，我们也算有人照应，我也算保全了将军唯一的骨肉。这倒真是个可怜人。是啊，没想到谢将军战死，竟然还留了后代在世上，他在九泉之下也该安慰了。可是石宇战友成亲前3个月都一直在西郊大营操练，军纪严明，不得外出，直至成亲前1日，皇上才特许下旨让他回京成亲。难道说那战友中间抗旨，偷偷跑了出来见如一？抗旨私离军营，这可是杀头的大罪。战友虽不在了，若是追究起来，恐怕会株连整个侯府。这时间久了，我也不太记得清了。你一个黄花大闺女，什么时候与夫君有了肌肤之亲？这么大的事儿你都记不清？要不就是你平日里水性杨花，常干此事；要不就是你今天在满堂宾客面前说谎。天地良心，妾身绝无半句虚言。他说谎。谢将军生前与我们是在一个大营的，那几个月里，我们同吃同住，操练休息都在一起。他从未离开过军营半步，怎么可能会偷跑出去与你有肌肤之亲？明明是你红杏出墙，怀了别人的孩子。现在看着将军不在世了，想把屎盆子赖在将军头上，不可能。就是谢将军压根就没出过营，一成亲他就出征了，才2个月的时间，你怎么就怀了3个月的孩子？这摆明了是欺负死人不会说话，扣脏水。我们同袍弟兄必须为谢将军讨个公道。你们靖远侯府就眼睁睁看着将军死后受这等奇耻大辱啊！这绿帽子戴的可真是厉害。姜氏，你若不说真话，今日我便以谢之族长的身份将你送到衙门里去。你敢如此对石宇的战友，真是好大的胆子！把他送官，通奸之罪，按律当杖责流放，看他还有何脸面见人！江如音，你怎么能做出这等不要脸的事儿？我们江家世代清白，怎么就养出了你这么个不知廉耻的人？走，还嫌不够丢人吗？走！姨母，你不能不管我，姨母救我！江如音，你既然要坚持护住那奸夫，也休怪我们无情。就是，如此败坏门风，不严惩如何正我谢氏族规？真是家门不幸！来人，把他绑了，押入祠堂，听候发落。待我谢氏宗族开此议罪，再送官就办。老夫人，救我！我肚子里可是将军唯一的血脉啊！老夫人，上一世你们瞒天过海，让我成了冤死鬼。这一次，我倒要看看你们要如何面对众人的唾弃。我没有通奸，我没有。
押入祠堂，听候发落。放开他！他肚子里的孩子是我的！什么？江如意肚子里的孩子是谢时雨的？岂有此理！3个月身孕，谢将军成亲才2个月，那这孩子分明是在他嫁进谢家之前就怀上的。谢将军一生忠勇，死后竟要受此奇耻大辱！老族长，此事若不彻查清楚，谢将军九泉之下如何瞑目？谢家满门忠烈的脸面又要往哪里搁？时雨，我和肚子里的孩子差点就见不到你了。南枝，你听我与你解释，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谢家真是无耻至极，难怪花轿棱门你说要娶如英做平妻，原来这腹中骨肉竟然是你与如英的。你们做出这等悖逆人伦之事，真是让满座宾客大开眼界。谢家的门风，江家的教养，原来就是如此。谢时雨，你骗我崔家婚约在先，与如英私相授受在后，如今铁证如山，你还有什么话说？婚书的白纸黑字写着我是正妻，如今花轿临门，你却说娶平妻，这是骗婚！如今我崔南之在此请众人为证，我崔南之与你谢时雨的婚事就此作罢。谢时雨，从今往后，我与你男婚女嫁，各不相干。南枝，你冷静些，我们的婚约是2家父母之命，岂能说作废就作废？你今天轿子都进了我谢家的大门，你生是谢家的人，死是谢家的鬼！谢时雨，你少往自己脸上贴金。我与你1位拜堂成亲，2位入洞房成礼，如今你与江如意做出这等丑事，却还想拉着我崔家为你遮收，你不要脸！我们清河崔氏可丢不起这个人，我崔南之宁死不嫁。崔南之，2家联姻关乎朝堂利益，绝非儿戏。你今日退婚，清河崔氏的名声难道就不要了吗？谢侯爷，你也知道2府联姻不是儿戏，你动我妹妹一下试试！谢时雨，你竟敢在成亲当日行骗婚之事，逼我崔家嫡女做平妻，当我们崔家没人了吗？我们崔家选婿可不要你这种德性有亏之人，谢崔2家婚事就此作罢。混账东西！谢时雨，你怎么能做出这种欺瞒阴间的荒唐事儿？实在让人不齿，真是丢人现眼。正是这样的人，怎么配进侯府做正妻？我们宗族绝不同意，谢家1万个丢不起这个人。抬走，一针一线，也不留给这等藏污纳垢之地。听说了吗？那位大人和他那战友遗孀有染，孩子都3个月了。天哪，难怪大婚当天要娶平妻，原来是骗婚遮丑，真是不要脸！陛下，臣要弹劾靖远侯谢时雨，此次罔顾圣恩，私通战友新寡之妻，将是乃朝廷亲封之杰父，成婚仅2个月便爆出3月身孕，此举不仅是德行败坏，更是欺瞒天子，狠狠打了朝廷皇家的脸面啊！臣请陛下严惩此等无耻小人。陛下，臣是一时糊涂，臣只是为了保全兄弟血脉。够了，保全血脉！谢少，你简直丢尽了朕的脸，丢尽了你祖上的颜面！
传皇后娘娘口谕，皇后娘娘说了，这样的人也配为我朝杰父，简直是打了皇家的颜面。如今姜氏撤销杰父封号，你好自为之吧。姜氏，娘娘有令，自今日起，禁足于冷室，无诏不得出。母亲，如茵的肚子一日大似一日，咱们得赶紧商一个日子拜堂成亲啊！只有这样，我们的孩子生下来才名正言顺是侯府的嫡长子啊！名正言顺？你知不知道如今京城都把咱们侯府传成什么样了？皇后娘娘亲自下旨撤销封号，说她不配为正室。你刚刚梁朝堂再娶她为妻，你就是和皇后娘对着干。若再忤逆皇家，咱们靖远侯府的爵位还要不要了？母亲，可是我肚子里的孩子怎么办？他可是石宇的亲骨肉，难道要让他一辈子背着私生子的名声吗？那能怎么办？如今这风口浪尖，你若成了侯府的嫡长子，那才是全天下的笑话。依我看，为了侯府的安稳，你先做个姨娘吧。姨娘？老夫人，我是姜家的女儿，我肚子里的可是侯府长子啊！您让我做妾？哼，做妾总比被送官陈堂强。等过段时日，风声过去了，大家忘得差不多了，找个机会再抬你做正妻便是。侯爷，当初你亲口对我说会明媒正娶，会让我和孩子做这府里名正言顺的主子，你说话呀！如茵，此一时彼一时。如今崔家动用了所有人脉，在朝中处处给我使绊子，我的对家也抓着这件事死命踩我。我如今举步维艰，自身都难保，哪里还敢顶风作案娶你为正妻？听母亲的话，先委屈做个姨娘，待我今后立了功，重新得到圣心，还怕你没有正室之名吗？小姐，靖远侯府那边今早传出消息了。哦，谢时雨给江如英挪出名分了。名分？哪来的什么名分？奴婢打听的真真切切，谢时雨到底没敢娶江如英为夫人。昨天傍晚连个吹打的乐事都没有，直接用了一顶最便宜的粉色小轿，把江如英从侯府最偏僻的西侧门给抬进去了。奴婢听前院的大管事说，谢时雨如今在衙门里连头都抬不起来，同僚们见了他都绕道走，像避瘟神似的。他现在连侯府大门都快不敢出了，往后的仕途怕是彻底废了。他谢时雨能有今日，全凭我崔家在朝堂中为他铺路搭桥。如今崔家退婚，不仅带走了所有的助力，我父亲更是将他那层虚伪的画皮当众撕开，这是他应得的下场。这也仅仅是个开始罢了。崔小姐，好久不见啊！听说崔家近来正在为你千挑万选夫婿，可挑来挑去都没个中意的。崔小姐，该不会是心里还惦记着我家侯爷吧？放肆！你一个妾室，也敢在我们小姐面前我家侯爷的叫？妾室又如何？侯爷可是亲口跟我和老夫人说了，他这辈子都不会娶正室，只想专心守着我们母子。崔南之，你拿什么和我争？我肚子里的可是侯府长子，等我生下他，我迟早会母凭子贵，坐上靖远侯夫人的位置。你就死心吧。诸位姐妹，我大齐朝的规矩莫不是改了？怎么这主母和嫡女入内的春日宴，如今连个上不得台面的妾室姨娘都能大摇大摆地闯进来了？崔姐姐说的是呢，什么阿猫阿狗都往里放，平白冲了咱们的雅兴，真是晦气。恐怕你还不知道吧，南诏的公主已经进京联姻了，皇后娘娘有意将她指婚给谢侯爷，恐怕用不了多久，大家就可以喝到靖远侯的迎亲喜酒了。
崔南之，你胡说八道些什么？你这个没人要、嫁不出去的怨妇，自己抓不住侯爷的心，少在这里挑拨离间。姨娘，您快别说了，您瞧那边龙下坐着的贵人，好像就是南诏来的那位公主殿下。说起来，那位南诏公主倒真是好生威风。听闻皇后娘娘的意思，这和亲的圣旨这2日便要下了，指明了是要嫁入靖远侯府，做正经主母。江姨娘，你如今怀着侯爷的骨肉，今后新主母进了门，你身为妾室，可得日日去主母廊下规规矩矩的跪下敬茶，万万不可失了我们大齐朝的尊卑分寸。崔南之，你少在这里长他人志气。侯爷亲口对我说过，他心里只有我一个人。什么南诏公主，不过是一桩他百般推脱、不情不愿的政治联姻罢了。他便是进了门，往后在府里也只能是个无人问津的摆设。江姨娘，我不过是好心提醒你一句，你何必动气？你们侯爷待你如何，你心里自然清楚。只是这大齐律法，正妻是正妻，妾室是妾室。等皇上赐婚的圣旨真砸下来，侯爷难道还敢为了你去抗旨不遵、满门抄斩不成？到时候新主母进了侯府大门，侯爷疼谁不疼谁，可就由不得他自己了。震撼！你如今怀着8、9个月的身孕，更该好好保重，何必为了这注定的事实，去与一个手握重权的藩邦皇主之妻呢？江姨娘，我再劝你一句，公主毕竟是蛮荒之地来的，脾性大，你如今只是个姨娘，万事还是避着些。万一冲撞了她，得罪了未来的主母，吃亏的可是你肚子里那娇贵的骨肉。一个藩邦蛮夷女子罢了，也配在我面前摆正式的谱？我肚子里可是靖远侯府的嫡长子，他算个什么东西？夫君，姨娘害怕林一欢那个万万不可！报仇皇后娘娘有失天家颜面，规劝不成，这才重刑。想必皇后娘娘也知晓了此事，这个夫君所为。小姐，这江姨娘莫不是脑子坏掉了？她竟然真的挺着个大肚子去招惹那位南诏公主了？翠微，你觉得南诏那等蛮荒之地出来的公主会跟她讲中原世家的温良兼俭让吗？皇上，咱们且看戏便是。说了什么？可千万别信她的，她就是一个满嘴谎话的贱人。臣不敢欺瞒皇上。这位想必就是南诏来的公主殿下了吧？但微臣和她绝无半点。听说皇后娘娘要把你指婚给我们靖远侯，我劝公主还是趁早死了这条心。侯爷心里自始至终只有我江如英一人，你便是凭着政治联姻进了门，在这靖远侯府里，往后也注定只是个守活寡的摆设罢了。他才对臣怀恨在心。够了！你做了这么多，想要朕？本宫当是谁在这犬吠呢？你就是谢时雨那个声名狼藉的侍婢。本宫自打来了这京城，人人都跟本宫讲什么规矩礼法，充分见识到了怀己的能力，闷得本宫骨头都松了。正愁没人给本宫活动活动手脚，你倒好，自己送上门来了。薛怀瑾，你觉得你想干什么？我肚里怀的可是……微臣可真不这么觉得。救命啊！一个低贱的侍妾，连给本宫提鞋都不配，也敢在本宫面前自称侯爷心里只有你，你算个什么东西？我……好啊，本宫这边回去，让使臣进宫跟皇帝请旨。本宫倒要看看，等本宫进了那侯府大门，你那个靖远侯还能护你到几时？公主息怒，公主息怒！侍臣管教不严，内子不是那侍妾江氏怀着身孕，不懂规矩，这才冲撞了公主雅兴。臣回去定当好好管教她。管教，
怎么，本宫瞧着侯爷这急浩浩的模样，倒像是心疼你那个不听话的妾了。臣不敢，臣万万不敢。尊卑有别，江氏不过一个侍妾，她既不知尊卑，何该由公主殿下好好教训？臣绝无半点心疼之意，公主千万莫要气坏了千金之躯。小姐，您瞧那谢时雨，昔日求娶您的时候，自诩是顶天立地的侯门傲骨，如今在南诏公主面前，简直像个哈巴狗。骨头软的男人，向来只能靠作践比他更弱的女人来成全他那点可怜的自尊。这靖远侯府的后院，今后怕是比戏台上还要精彩了。我们只管安心看戏。新郎新娘一拜天地。太紧了。侯爷，侯爷救命啊！不好了，江姨娘在后院摔了一跤，突然腹痛难忍，稳婆说是要早产，江姨娘快疼晕过去了。站住！谢时雨，今日是你我两国联姻的大婚之日，满朝文武南诏使臣皆在观礼。你若敢把本宫晾在这喜堂上，你打的是谁的脸？你不要命了？你们靖宇侯府难道想满门抄斩不成？公主，如英她肚子里怀的是本侯唯一的骨肉，是谢家九死一生保下来的长孙啊！本宫管他是什么骨肉，今日这堂你若是不拜完，本宫明日天亮就进宫面圣，告你靖远侯府忤逆欺君，藐视皇家。你谢家想要满门抄斩吗？时雨，不能走啊！为了一个妾，你难道要搭上咱们全家人的性命吗？你疯了不成？靖远侯，这和亲可是陛下御笔亲批，关乎两国邦交的大事。你今日若敢离席，便是对圣上不敬，欺君罔上。你万万不可因小失大，意气用事啊！臣遵旨，拜堂。继续。二拜高堂。怎么回事？白天还好好的，怎么会突然发动？大夫呢？大夫在哪儿？侯爷，奴婢去请大夫了，可前头公主的嬷嬷拦在门口，说大婚之日见大夫不吉利，生生把奴婢和太医拦在门外半个时辰啊！孩子呢？孩子生下来没有？侯爷节哀，江姨娘胎位不正，大失血，老身来得太晚了，母子俱亡，无能为力了。如英，如英，你醒醒！我是时雨啊，你看看我，我来晚了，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会这样？公主，那边的妾室没挺过来，连带着肚子里的一块死了。大喜的日子，平白哭天喊地，真是不吉利。小姐，靖远侯府那边尘埃落定了。说吧。南诏公主进门了，可拜堂还没拜完，后院就传了消息来，
江姨娘说生不下来，血脂都止住。可前头喜宴上，公主的嬷嬷拦着，说大喜之日见大夫不吉利，生生耽误了时辰，不起了。等谢侯爷说是来挂半步，谁都没保住。小姐，您说这算不算是善恶到头终有报？连老天爷都开眼了。前世我死的时候，他也是这样眼睁睁看着的吗？你不会再死一次了。南枝，驸马爷，驸马爷，南枝，你在挖我的心啊！是我做错了。当年若不是我鬼迷了心窍，非要娶什么平溪，如今你我早已是举案齐眉的恩爱夫妻，恐怕连孩子都有了。驸马爷，你与公主如今新婚燕尔，夫妻恩爱，想必很快便会有了。至于往事，覆水难收，父亲又何必再提？是啊，一切都太迟了，一切都是因果报应啊。他们成亲不过大半年，怎么会有快要临产的韵象？谢时雨，这便是你口中的因果报应。你瞧，南诏公主这肚子，成婚才大半年，这肚子瞧着可快要临盆了。咱们这位靖远侯可真是好福气啊！你便是那个清河崔氏的崔南枝，听说你以前与本宫的驸马曾定过亲。公主，今日是皇后寿宴，不得胡言乱语，咱们回席。滚开，没用的废物！本宫说话轮得到你插嘴？崔南枝，本宫如今有了身孕，不好服侍驸马。瞧着你这般年纪还没嫁出去，莫非是一直惦记着我家驸马？本宫大赌，不若待会儿向皇后请旨，将你纳入侯府做个贵妾，也全了你对侯爷的一片失心，如何？公主殿下远道而来，怕是不太清楚我们天朝的规矩。我清河崔氏百年世家，规矩大，门风严，崔氏女永不为妾，这是刻在老祖宗祠堂里的铁规。皇后娘娘恩德，定然不会下旨让我崔氏女为妾。她若真下了旨，那也只能是让我入侯府做正室。做正室？那本宫算什么？是啊，南枝也想问问，公主是南诏贵女，自然也是要做正妻的。可若我进了门，公主是打算将己自降为妾，还是要跟我这个崔家嫡女平起平坐？崔南枝，你好大的胆子！本宫今天就抽烂你这张嘴！不可！公主，您这一鞭子若打下来，伤的可不是我，您打的是清河崔氏的脸面，打的是皇家赐婚的体面，也是天朝与南诏两国的和睦。南诏使臣明日若递了国书，陛下问起罪来，公主，您那摇摇欲坠的南诏母国可担得起？公主，今日是皇后娘娘的寿宴，人多眼杂，咱们改日再算账。滚开！本宫在南诏横行无忌，何曾受过这种气？公主！去，叫太医。这公主和侯爷成亲才大半年吧？这肚子瞧着可不像是大半年的样子啊！可不嘛，瞧着发动的架势，分明是要足月顺产了。这算日子，看来是急不可耐啊！
天爷呀，这孩子的头发怎么是……茶凉了，戏也看完了，回府吧。哟，生了，这才2个时辰。我怀头胎的时候可是生折腾了1天1夜呢。投胎哪有生的这般快的？想必是这孩子急着见父亲呢。如何？不是早产吗？启奏娘娘，奴婢与太医一同查验过了，据经验判断，公主她并非头胎产子，所以生得极快。放肆！你的意思是，南诏公主在来我大齐和亲之前便已生过孩子？罢了，孩子既然生了，便给靖远侯吧，别的事后面再说。娘娘，这孩子怕是给不得侯爷。天爷啊，这成亲大半年，生个足月的蓝眼睛，这靖远侯的绿帽子可真是开天劈头头一回呀！小姐，宫里传出来的消息千真万确，那南诏公主生了个一族卷发蓝眼睛的孩子，现在整个京城都笑疯了，都在戳谢世宇的脊梁骨呢。知道了。小姐，您怎么一点都不惊讶？您难道早看出来了？那南诏公主身边的侍卫长，是不是叫阿木尔？是啊，长得高大魁梧，确实是异域长相。小姐，您是说自己种下的因自己尝果？他当年怎么让他兄弟咽下那口气，如今这天到，就让他自己怎么咽下去。对，一报还一报，当年将军在九泉之下看着他做出如此举景，如今他也得受着断子绝孙、万世偷妻的苦，这就叫天理昭昭。南诏公主欺人太甚，臣请皇上与皇后做主，臣要休了公主。靖远侯，陛下有旨，南诏与我朝联姻，关乎两国邦交，岂容儿戏。靖远侯既然已经娶了公主，便当以国事为重。孩子既然生了，你好生养着便是。至于世子之位，今后你若与公主育有嫡子，再行请封便是。侯爷，谢恩吧。不！哟，侯爷回来了，怎么，宫里准你休妻了吗？你做了这等不知廉耻的事，怎么还笑得出来？本宫做了什么？本宫替你靖远侯府生了个大胖小子，你难道不该感恩戴德吗？你当本侯是瞎子吗？那又如何？陛下可是下了口谕，让你以国事为重。谢时雨，本宫劝你乖乖听话，做个听话的软饭驸马，本宫还能赏你个侯爷的体面。否则，咱们就鱼死网破，看看谁先被流放3000里。你听说了没有？正院那位昨儿夜里又跟那个南诏侍卫，这还用听说？前天夜里我亲眼瞧见的，就在花园凉亭里，那侍卫给公主喂葡萄，跟唱大戏似的。侯爷就由着他这样，这可是侯府啊！侯爷他敢怎么着？那孩子生出来的时候，满宫的贵人都瞧见了，卷发蓝眼，跟那侍卫长得一模一样。可皇上不许休妻，侯爷能怎么办？这侯爷当的，我要是他，早找根绳子撞死了，还活着丢什么人？小姐，奴婢方才从外面听了个新鲜事儿，现在整条街都在传，说南诏公主在侯府凉亭里由着那侍卫阿木德喂葡萄，满府的下人都在看谢时雨的笑话，说他连个屁都不敢放呢。这种污人耳朵的闲话，以后少传。不过奴婢听说谢时雨如今连书房都不出了，整日把自己关在屋里，下人们都在背地里笑话他窝囊呢。他在府里，怕是连门都出不太了。
他如今的日子，大概就像这片碎了的花瓣，看似是个完整的空壳，实则轻轻一碰就什么都没了。哟，侯爷来了，稀客。来人，给侯爷添副碗筷。公主，臣有话想单独与你说。单独说？这儿坐着的都是本宫的家乡人，有什么话是他们听不得的？公主，咱们单独谈谈，几句就行。怎么，是江如英托梦给你了，还是你那个清河崔氏的未婚妻又在外面寻你的不是了？谢世和，你在怕什么？你那战友在边关打仗的时候，你在他府里做的那些事儿，你心里清楚。行了，侯爷若是没事就滚回去吧，本宫今儿宴会还没散呢，你杵在这儿，使臣们怪不自在的。报应！当年我大哥在九泉之下，是不是也这般看着我？原来这都是报应啊！小姐，大火刚灭，这地界不宜久留，咱们还是快回府吧。大火一过，什么东西都干净了。走吧。这个李家公子，你外族凭字见过的，说是人品端方，学问也好，家里人口简单，没有那么多弯弯绕绕的。你看这画像上眉目清朗，瞧着就舒服。母亲，您上回也是这么夸张家公子的。那不是没成吗？这回是你外祖敬自长的眼，错不了。你再看看这个，江南王家的小公子，比你小1岁，家里是做丝绸生意的。南枝，你倒是给个准话呀！这些公子，你到底看上哪个没有？急什么呀，母亲？上一世我嫁得太急，没看清人心。这一世，我要慢慢挑，挑一个干干净净的，真心待我的，哪怕挑一辈子也无妨。好，好，不催你。咱们南枝值得这世上最好的，慢慢挑，不着急。哪怕挑一辈子也无妨。好，好，不催你。咱们南枝值得这世上最好的，慢慢挑，不着急。小姐，明日去城外踏青，奴婢给您带哪件衣裳？那件月白的吧，春日里穿浅色，衬花。